若本座仍与族中保持联系，便不会只让几具附身傀儡在此阻拦。诸位道友的实力如何，本座十分清楚。地血道友怎么看？在下认为，六族兄没有必要在这种事情上说谎。他留在地渊的岁月并不比我们短，若真能利用族中力量，又何必一直拖到现在？更何况我们已经与扶余族结下冲突，若现在空手返回，穆道友与蓝道友真能甘心放弃冥河神乳？既然地蟹道友也如此判断，老身与穆道友自然愿意相信六族兄。不过既然伏庸族中已经发现圣地异常，为何只派这些傀儡驻守？若金伏级存在亲自降临，我们恐怕根本没有离开的机会。原因并不复杂，族中虽然发现了上一次有人闯入的痕迹，却无法确认我们再次进入的具体时间，所以只能安排傀儡长期驻守。这里虽然被称为圣地，却并不适合普通族人长期停留。在此驻守过久，轻则修为受损，重则无法活着离开。真正需要担心的，不是几具附身傀儡，而是族中若决定发动重海。六族兄何必拿这种事情吓唬我们？浮游族在其他区域或许名声不显，但对附近诸族而言，其威慑并不弱于那些灵界大族，又怎会为我们几人真正调动重海大军？重海一旦发动，即便真正的真灵也会选择避让，可这种手段同样会让浮游族自身付出巨大代价。不到生死存亡之时，他们不会轻易使用。看来二位对浮游族了解的比本座预想中更多，不错。只为解决我们，确实不需要动用重海，只需要一枚真正的天符级存在亲自进入，便足够了。不过，重新开启圣地通道并不容易，伏庸族即使收到消息，再次派遣力量也需要相当时间。至少在一段时间里，不会有新的强者赶到，这些时间足够我们寻找冥河神乳。这次虽然遭到鬼物伏击，损失不小，冥河之地的高阶鬼物也同样折损不少。接下来的道路反而可能比先前轻松。六族出身伏幽族，天赋级存在接近真灵层次，重海甚至能够逼退真灵。继续停留没有意义，先清点现有力量，再重新上路。如今仍诸位手中还剩多少可以继续使用的阴兵与傀儡？我的损失也不小，鬼王受到损伤，普通阴兵也损耗严重。蓝道友应该还有隐藏力量，现在已不是保留的时候。有这些力量，剩余路程应该足够，但到达目标之前，不要再各自行动。韩道友，我们同行吧。伏幽族使者为何再次来到这里？你们应该知道，我不会轻易离开此处。前辈，这一次进入圣地的外来者实力远超预料，除了我之外，其他几具附身傀儡已经无法继续行动，新的援军需要半年后才能介入。所以你希望我亲自出手？若前辈不方便出手，是否可以借用五龙斩？五龙斩确实是亏精，看来伏庸族那些老家伙早已有准备。我无法离开此处，但五龙斩可以借你。此宝由5条古蛟残留灵韵炼制，曾位列通天灵宝前列。真正维持重海复原能力的，并不是骸骨本身，而是整片枯木林。
跟进队伍。韩道友，过来。不知几位前辈有何吩咐？看看此物，神识仍然清醒，但身体和灵力已经不再由你们支配。这颗刺裂凶兽眼珠是我昔年所得之物，可惜此宝与我本身功法相克，无法真正炼入体内，只能被我炼成一件摄魂异宝。六族兄，这小子修为不算高，可一身手段一直很邪门。我和穆道友已经舍了魔粉里的东西，才换来如今这一步。若此时再出差错，可就不是一句可惜能接过去的了。不必多虑，此猎兽是真灵级存在，他的法目炼成摄魂之物，哪怕是你我这等层次，若被贴身镇住神魂，也未必能全身而退。如今不过是治一个化神修士，你还觉得不稳吗？此物既然出自六族道友之手，我自然不怀疑你已经制住了它。我真正觉得可惜的是另一件事。为了取得神乳，我和兰姐姐都不得不放弃原本在魔坟中看中的东西。穆道友，魔坟中的东西再重要，也比不过神乳。到这里不是为了几件旁枝末节的宝物，只要得到神乳，区区通灵，操控天地元气的效率会大增，日后修炼之路自然会更宽。这些道理我自然明白，可那件东西原本是我花了不少心思才留住的一线机会，若不是为了它，我也不必如此费力拉拢这小子。如今再谈这些已经晚了，若想要在扶余族援兵赶来之前取到神乳，就必须用最快的方式破境。韩小子是最合适的引子，你若舍不得魔坟之物，现在大可以回头。既然两者不能兼得，那便只能先取其重。明雷兽固然凶横，但韩小子未必一定死在他口下。若他命够硬，从明雷兽那里活着逃出来，你再去魔坟收宝。便是这里了，先破外层玄光罩，将明雷兽引出。穆导友，接下来就看你的天花乱叶阵，只要能把我们藏住片刻，后面的事情就好办。此阵极耗法力与神念，我撑不了太久。韩小子，必须尽快把明雷兽带走，而且要带得远些。希望他能多撑一会儿，哪怕多争来片刻，也够我们少费不少手脚。真实没有被封住，原来此珠同样来自破灭法目一类的力量，正因同源，他的摄神之力才被我的法目抵消。六族算尽了法珠威力，却不会想到我也修炼过破灭法目，修为越高，活下来的机会就越多。能让鬼婆如此不舍，此番的护身能力不会太弱。走，立刻将他带离此地，越远越好。